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警察贝贝说故事》。今天我们节目是来谈一个末代枪击要犯，绰号“乌培”王敬伟枪击要犯。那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刑事警察局真山大队队长吴汉忠来跟我们一起来谈谈缉捕末代枪击要犯乌培的整个一个侦办的一个过程。那为什么我们称乌培是末代枪击要犯呢？那我们回顾民国90年代就是90年了到93年、94年这个年代，那个当初比较凶狠、残暴，而且患难累累，憋了很多条命案的这些枪击要犯，例如说谢球啦、林明化啦、陈永志啦、黄朝虎还有所谓的绰号韩吉亚的吴庆清这些都大概在民国92年、93年一一落网了。所以我们觉得当初的警察把黑道有压制下来，然后也终结了黑道乱世社会的乱源到处恐吓杀人，这整个黑道乱世的这个治安的一个黑暗的一个时期把它稳定下来。可以说可以平静一段时间，让警察非常的放心。结果隔了2年，大概民国93年，忽然又窜起一个所谓的乌培王敬伟。那为什么他会忽然窜起呢？主要就是因为他枪杀了一位老板，这个老板是保全公司的一个老板。那为什么要枪杀这个保全公司老板呢？主要是王敬伟还是小弟的时候，他跟他们一个同挂的兄弟到一家卡拉 OK 喝酒唱歌，然后跟这家保全公司的这个员工起了冲突，结果他的同挂的这个兄弟被对方保全公司的员工打成重伤，变成植物人，所以那个乌培就心怀这个不满，一直要报仇。然后他的老大也说好，这个一定要报仇，所以那个乌培王敬伟就找一个同伴，就伺机找机会要来报复这些保全公司的老板。那有一天呢，民国大概是93年，他的老板这个保全公司的老板到一家那个小吃店喝酒，跟朋友一起喝酒，到了凌晨4点，那被这个乌培他们知道，他就伙同他的这个共犯他的同挂兄弟持枪在那里埋伏。那看这个陈姓老板走出来的时候，他们开车就往上前，然后逆向把他堵住，然后马上掏枪开了8枪，当场就把这个陈姓老板1枪几枪8枪就毙命了，不治死亡。所以这个案件引起台中市很大的重视，就开始侦办。结果一查，竟然就是这个绰号乌培的王敬伟所犯的，所以台中就开始查起。结果在查疑当中一直没有到案，结果这个乌培又继续犯案，又在彰化犯案，所以彰化警察也开始介入侦办这个要缉捕这个王敬伟绰号乌培。然后在过程当中一直还是没有抓到，所以那个又继续犯案。这个逃亡期间缉捕当中又继续犯案，这个就典型枪击要犯。我们投入很多人力时间去缉捕，就缉捕到然后缉捕当又犯案，所以又引起刑事警察局的注意，所以警察局就派专人介入这个侦办来缉捕乌培到案，否则如果没有马上给他缉捕到，又继续犯案，造成治安很大的一个威胁跟冲击。牛皮刚出社会的时候是在中部的一间理容院来担任那个扒车的小弟那在一次扒车的过程中因为跟对方起了口角遭对方持西瓜刀砍杀了20多刀那旁边员工一看到以后赶紧将他送医那原本也想说这送进去可能也没有可能再出来了，那结果从急诊室的医生出来，他竟然逃过死神的追逐，奇迹了这算一个奇迹了，也奇迹，竟然把他给救活了。那因为他的
命很硬啊，那大家也都戏称啊，就是说他的皮肤啊，可能跟牛一样，砍不进去啊，也杀不了。对对对，所以叫牛对，所以就给他起个绰号叫牛皮啊，牛皮啊。所以牛皮的由来就是这样子。是，就变吊条的啊。对，变更条的哈。那牛皮啊，他第一个老大就是我们这个彰化的角头了哦，就是大京都理容院的负责人。就是在那里当小弟嘛。对，他是在那边当小弟，那他就一直跟着他嘛。就是对，是跟着他第一个的大哥了。对，第一个老大。那第一个大哥在2002年从钓虾场步出啊，结果也被枪手啊开了10多枪，手枪。对，射杀。那个当初我知道就是吴敬清啊，是韩吉亚，是。然后他后来想说，我第一个大哥没了，我再跟第二个大哥，他就去跑去找到对海线的一个角头啊，叫做 ARB 吴东煌。那吴东煌啊，因为啊，刚刚陈如署长讲的啊，他之前的一个小弟被这个保全公司啊的员工打成重伤，变成植物人，对，他就指示啊，我不要你去给我枪杀这个陈信良负责人，那才有给我不要一个就是一个使命啊，你就是要把他杀了，那在2004年的时候啊，这个第二个老大吴东煌，ARB，在路上又被数名的枪手奔驰长短枪也射杀了，两个都死啊，所以他的命真正红开没戏，不过他的命克死2个老大，所以他的牛皮的绰号的由来，对，然后他觉得要投靠老大，是势力才会大，对，他不用欺负嘛，小弟去投靠老大，就是希望老大能照顾嘛，对，不论是说这个黑道的势力，他们才不会被欺负。另外也有一些利益嘛，对，就是安尼，结果两个都东西。那我们在谈那个，就是说他枪杀那个保险公司老板完以后，就开始逃亡嘛。对。那然后他身上有刺青，对，他的背部有个钟馗的那个图像，然后两边有刺几个文字，几个文字呢，就是生要肝胆相照，死了永不投降，然后脚也有几个刺青的字，就是杀我兄弟者必杀之，背叛我必无赦了，也很杀之了。然后宁可战死，也不投降，这几个字。那我们当初知道说吴培有这些字他也洋洋得意给外界讲，给兄弟讲，说他刺这些字，表面上就是说他是豪气干云其实他要展现他是一个这个有仇必报，而且是逞凶斗狠。如果有仇对我们有任何的仇恨，他一定要置对方于死地。而且如果我势力比较小，我也是临战时也不愿意投降。那这个的用意就是要展现他的实力，然后展现他的霸气，然后遏制这个黑道，遏制黑道，然后也可以提升自己的在黑社会这个身份当中自己的地位跟自己的知名度嘛，那这样他出去作案大家都会惊嘛，大概就是这个用意。不过从我们警方来解读他几个他这个刺青的这个文字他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性格，有仇必报，而且杀我兄弟者必杀之对，他会去报仇。我们来解释看看。他的老大黎明勇被枪杀，他知道就是韩吉对，那个吴敬清是吴敬清韩吉就是我在刑事局当侦三队队长，现在改侦三大队当队长的时候，我召集了同仁成立一个拔鼠专案，韩吉拔鼠专案抓到的。对，那吴敬清当初是非常凶狠的一个枪击要犯，我们追击了好几年了，各县市警察局都在抓他，
包括刑事警察局很多队都在查他，都抓不到，所以他犯案累累，终于被我们3队抓到了。他很凶狠呢，是啊，我不要我去催了，所以要报复我，因为他杀死了老大。有没有江湖有没有传说说他要去报复啊？但是我第一个人知道了哈，嗯就是当时人都被署长你们抓了，他怎么报复？把署抓上就已经抓走了。还没有报复以前，而且还没有到案以前呢、韩基还没有到案以前，他可以去报复，结果还是没有啊。是，所以我们的解释说杀我兄弟必杀之，哦，不一样，是因为对方比他凶狠，他还是会害怕，是对不对？然后在第2件，他有开枪，一个前彰化角头陈景武，好开枪2次。那为什么要开枪呢？这个有原因。黎明勇啊被枪杀以后，他老大被枪杀以后啊，被韩烈枪杀以后，他有开金大都李永燕嘛？是。陈景福就把他接收过来，给他霸占。本来黎明勇有一些他应该得的一些利益啊是资产啊是要分配给他的家人跟小弟的，结果陈景福不认账，全部给他霸占走，都不给他们了。所以吴培他们怀恨在心了，有去恐吓他，所以要把他拿出来。那陈景福也不是好惹的人物啊，这一号人物也不是好惹，不理他，你算什么？你吴培小弟而已算什么？不理他，所以吴培他们就怀恨在心了耿耿于怀，就在那个什么彰化陈景福处开枪，开几枪，警告他。你再不把这个资产还给我们，钱不还给我们，我要置你死地，要开枪。这是民国93年的时候有针对这个陈景福的服务处开枪，不是针对人。是，但是陈景福好像若无其事啊，刀头仔仔啊，我这里来啊，这里啊，你听。所以事隔4年以后，民国97年，大概吴培他们没有钱。这表蛮庞大的，继续给他要，但是还是要不回来，真也还是支持不了。后来吴培就召集3个人，准备要扶起他，把他枪杀，把他干掉。确实有这样做，他们就准备了2部赃车，然后悬挂的2部2张这个伪造的车牌。然后就在寻找陈景福常常出入的餐厅，准备在餐厅呢，把他扶起，就跟上次一样，他们扶起那个保险公司老板陈姓老板一样，从小吃部出来一样，这个做法模式一样。然后在97年的时候他们就在陈景福的家里埋伏，然后跟踪到陈景福准备要去一家日本料理用餐的时候，他们就把他拦下来。陈景福开车嘛，然后跳下车以后，他们拿了长枪无支枪手枪，4个人当场开了总共大概19枪，19枪。陈景福我想看的是应该挂了嘛，19枪了，对，结果送医就回来。那我们来解释他为什么要开那个陈景福，不是替黎明勇老大报仇是为了利这个金大都的这个经营权还有一些资产要把它要回来，他只是不理对，是为了利不是为了兄弟是所以大家外传说去开陈景福是为了这个替老大报仇，其实我们从警方的立场来看。不是这样子，所以他这些刺青呢，所呈现的我靠，雅虎用为其实有一点是虚张声势的，虚张声势的。这绰号牛皮王俊伟在逃亡的这个期间一定也要有钱对，一定要有经济上的来源嘛。那这小子他就是做了什么事情？他就去仿效了20多年前也有一个枪击要犯叫做黑牛的黄宏玉，他是学到他的犯罪模式就是用亲自本人自己来写这个恐吓信，并且在恐吓信上面有他的签名有他的捺印指纹
那再请人来转交或者用邮寄的方式来送达被害人。好吧。那这段期间他总共犯了什么案件呢？总共有犯了17起的案件。这段期间他在跑路的这段期间那包含了就是恐吓龙井乡的代表会副会长林敏条，他也得手勒索了200万拿走了那枪杀了海线的黑道大哥冯世元被他杀了7万嘿。那绑架前大甲镇长吴宏富之子吴明勋，赔3000万呢，这难讲拿了3000万那也恐吓了中部的连锁那个汽车旅馆，要5000万。那我记得他那时候写的那个书信写的就是说连锁店的汽车旅馆你有你的利益嘛，我牛皮我有我的实力1个礼拜给你，你也不花，那就看嘛，我就直接去扫你的店。讲话也讲得蛮狠的，讲很，因为你不肯摕我钱对啊，对吧？你无向别人摕钱，我就袂惊你对吧？就甲拄啊这个陈情符同款我2届我就要插你，对吧？结果我真的对吧？然后我们现在去讲到就是我们当时为什么会去锁到牛皮当时我们是锁定了3个传播妹那分别那时候是在台北县的板桥市、中和市，还有新庄市那我们分作3组人就日夜就在那边埋伏那在2010年的时候8月份看到牛皮来了因为我们在这个前几天我们有去调到，他竟然穿着西装那只身又去逛便利商店，还去看金库，那个就是银龙，那可能就是因为他出手比较阔嘛找传播妹什么，就说施点小恩小惠那当时他在台北县新庄市幸福路，我们同仁眼见他下了车，那准备要去打这个公用电话来联系这个传播妹的时候他那个平常通话的习惯是打行动电话还是打？他都是到他没有在带行动电话的就是打公用电话。他就是在传播妹他们家住家的楼下或者是附近周遭去打这个公用电话，打给这个传播妹，请他下来。那当时我们同仁看到他去打公用电话了，要联络传播妹了。那我们眼见因为有诈钱咱就惊那他当时就是穿着一个紧身的上衣，那也没有背包包，那应该就没钱然后当时他又背对着马路，讲电话背对着马路那我们同仁直接冲过去，就一把把他扑倒在地上就是专销已经在那里埋伏的。对，我们那时候就是直接把他冲过去把他压制，扑倒在地上。那当时他也没有挣扎投降，他投降了，他不是永不投降吗？他投降了。当时我们那时候的宁愿战死，对，也不投降。没有了啦，没有这样，因为3个恰你们的恰给乾隆都会他个电伊边伊刚不会投降，没钱他宁愿战死对但是没有了，他没有东西跟我们战是，对。那牛皮在逃亡期间非常的爱使用这个名牌包括这个地所的那个牛仔裤，那脚还踏那个豆鞋，然后帽子还要戴歪山的帽子，这个品牌歪山这个品牌知名品牌。对，然后背的是什么包包？背的是 BV 的编织包当时都是很贵的很贵，20多万这个包包就要20多万，结果20多万他拿来干什么？他拿来放贝瑞塔跟克拉克放枪用的2把枪加子弹他竟然是买了这个 BV 的编织包来放枪的啦。对，身价就是这样，他的身价。对，然后他出门就是一定都是以高级的进口轿车来代步了。小弟帮他开吗？自己开？没有，他都一个人，他自己一个人开。然后出手非常的阔气然后常常就是会去找这些安排这传播妹陪他陪酒，出游，来显示他一个个人很重要的一个排场。我老大我有钱对不？我就是带你出门嘛。然后他后来被我们查获以后判了一个无期徒刑。入狱以后这个王俊伟牛皮
还是不学乖啊？竟然在104年的时候啊，去买通啊监所的管理员啊，还有狱友，还有替代役男啊，去帮他做了什么事情？去帮他做了偷渡啊、洋酒、洗发乳、沐浴乳、高山茶，做到香洗味啊，做到香洗味。然后还有一点连我自己也想不出来了他除了还有名牌香水以外啊，一般的受刑人啊，你穿的是蓝白拖，他一定就是要 Nike 的布鞋。穿布鞋。那狱中建议不让他这样穿啊。对，对，那结果不能穿。对，就是要穿那个蓝白拖弧形的那些服装啊，还有鞋子啊。那就是他可能就是说想要塑造他一个大哥的一个架势啦。我就是要点啊。你无你要搞喏，无多嘛。对。这个我们所谓枪击要犯，我刚才在开场白有特别提到，就是都是身边有命案的，对，然后患难累累，对，那尤其我们在查缉当中啊，继续逃亡，然后又继续犯案，继续开枪，继续恐吓，继续杀人，所以这种人是等于是亡命之徒一样那警察都要花很多时间人力去投入去查缉嘛，所以才符合重要枪击要犯的这个规定嘛，一直在换，一直换的，警察又抓不到，对治安很伤害。但是我侦办很多的这个枪击要犯，查了很多枪击要犯，像吴培他是犯大忌，在逃亡期间你犯案，这个是你这可能为了这些盘缠啊、生活了或是享受了你的需求嘛对。但是犯了大忌，第一个去酒店也好，对，找传播妹也好，然后阔绰展现你的好像你非常享受，你是大哥级的，这是犯了大忌。一般枪击要犯是很低调的，等于是潜水艇潜到海底里面的，不动声色的，然后有事情要出来处理的时候才出现。然后做完案又潜回去，是海中潜起来，大家摸不着头绪，所以我们会花很多时间去找他的落脚点，就是这样子。那他找传播妹，然后买很多，就是生活很享受了出入这些场所，这个犯了大忌，难怪就会被你们锁定。对，我们在讲了，这个动作叫做大刑啦。对，大刑你被死的较紧。对了，甚至很容易被仇家找上。对，也会被仇家锁定。因为不是只有我们警察就是想要逮捕他而已的。当然啦，兄弟嘛是要干要相催啊，要催啊。因为讲到做歹听啊，对，你有钱我有钱面啊，对不对？人家说不然就走着瞧，人家会买杀手来对付你。对。为什么我们这一集要做吴培是王靖伟，我们把它称为末代的枪击要犯，主要就是枪击要犯，他本身就很凶残，然后犯案累累，四处开枪杀人、恐吓，无恶不作。那在追击当中我们当然要花很多的心力才能抓得到。那像吴培他逃亡差不多6、7年就被我们逮捕了就落网了嘛。那落网。大家对于他的身上刺青那些钟馗啦，还有杀我兄弟必杀之啦，背叛我者恒杀之啦，然后临战时绝不投降，这些用语在黑道有一些传闻不过从警方的立场来看这个事情，其实他是在伸张趋势，壮大自己而已，他不一定是一个非常凶残凶狠，或是逞凶，然后要置对方于死地，不见得有没有说讲义气，要替老大报仇那种那种性格其实他是为了在黑道立足，然后壮大自己，可能也是他的生存之道了。对，生存之道就是提高自己的身价嘛，来震慑他的仇家这样子而已。那我们把它定调在末代
枪击要犯，就是说从乌培落网到现在，我们可以去检视台湾的治安到现在还没有出现有类似的这枪击犯一直在犯案的，已经没有了。对，所以我们老实讲，在民国90几年了，在94年、97年落网以后，就没有再出现类似的亡命之徒了。对，表示我们对黑道乱世、乱开枪、报复、仇杀、火拼的这种案件，已经也受到一定的压制，就是有吓阻了啦，也吓阻有压制的。对，这个是我们台湾之上很平静的一段时代结束的这一段黑道开枪黑暗的时代。对，所以这一段老实讲，警察也付出很多的一个心力，所以我们必须去珍惜，然后给警察一些鼓励。也谢谢你们当初参与这个专案吴队长参与这个专案的付出终于把末代的枪击案落网，让台湾没有真正的什么枪击案，台湾治安史上更平静了，因为人民更安全。从99年8月份去查缉到牛皮王俊伟以后，将近快16年了都没有枪击要犯。有零星的一些枪击，但是不是我们定义的，一直在查缉当中，他一直在犯案，一直在恐吓，一直在杀人，甚至还有其他的命案，没有这样子。对，就单一事件就把他抓到，单一事件就把他逮捕了。对，这个是台湾警察一个的努力的付出，使台湾的治安可以呈现这样的现状。谢谢汉中来参加我们的节目，也谢谢观众的一个收看，谢谢。